鸡汤是厨房最入门的高汤，食材也会依据前置作业不同而发展出不同风味。今天我们就来做最基础的清高汤吧。欢迎收看克里斯餐桌，我是 Chris。Hello， 我是 Chris。影片开始之前，请按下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，拜托开铃铛。这边。这是由我为各位打造的第一把刀，克里斯8寸主厨刀。这是一把专业级别的厨刀，不只能够在家庭厨房使用，甚至拿到餐厅工作也绰绰有余。刀型为西式主厨刀，刃长8寸，及205毫米，是一般家庭最通用的长度。特征为刀尖上扬，且刀刃前端圆弧，这代表着除了能一般切割食材，刀尖也能完成较精细的刀工。使用的核心钢材为 VG10 不锈钢，这是一种性能优异的高碳钢，有着良好的金属强度及耐久度，弱势硬度为60到62 HRC， 可达到非常好且持久的锐利度，受到许多厨师及刀具爱好者的喜爱。加上外层包着304不锈钢，用以保护核心钢材，使得清洁维护上也相当容易。刀柄材质为玻璃纤维，这是一种结构轻巧且坚固的无机纤维材质，有着非常好的耐高温及耐酸碱特性，而且止滑性不错。从头到尾的细节都由我亲自筛选把关，把专业级别的性能放到家庭厨房，它会是陪伴你很久的一把好刀。鸡高汤虽然食材简单难度低，但是就是得花时间啊。如果不常开火，我常建议各位使用市售的现成高汤，可以节省时间，味道也不错，但也不要被背后的成分表吓到哦。这些其实都是常见的调味料，只是要依法规写出来给你看而已。它跟一般超市架上随处看得到的调味料没什么两样，也不是什么特别的科技与狠活啦。而且重点是市售高汤的味道你一定比较熟悉，如果你尝试外食的话。鸡骨是最容易取得的食材，平常不管是自己续还是请摊主代劳，都可以顺便留下来。像我这包是放在冷冻库大约1个月扛出来的成果哦，差不多1公斤左右，这也比较符合我清冰箱的原则。但是也不要放太久，超过1个月品质会慢慢下滑，加上如果没有妥善包装，可能会吸附冰箱各种味道，到时候你煮出来的高汤可能就有年菜风味了哦。附带一提，一般有在煮鸡高汤的餐厅，大多会叫这种俗称鸡壳的部位来熬煮，不是你的手机壳，也不是你那个 RGB 炫炮煮鸡壳哦。这是全鸡去掉翅腿胸留下的骨架，用台语我们叫给卡拉，有些供应商会连头都给你，第一次买可以精准一点，注明要骨架就好。搭配的蔬菜一样用最基本的3宝，也可以顺便添加点大蒜。高汤用的蔬菜原则都是连皮带叶一起煮，除非你有成色上的需求，像洋葱皮就会带来更多褐色，尤其是进口的。像上次煮水浓汤，我要白色高汤，所以就把皮去掉了。香料可以选择月桂叶搭配一个你惯用的香料，譬如百里香、迷迭香或鼠尾草都可以。没有单一的就用综合的，没有新鲜的就用干燥的。像我这盒百里香就用了好久，传统市场总是能挖到宝，多逛逛吧。煮清高汤最方便就在于不用退冰，直接往水里扔就好。不管是鸡、猪、牛，第一步就是要泡水，借由渗透把大部分的血水排出来。如果您是从冷冻开始泡，大约泡1个半至2个小时。如果是冷藏的或者是刚取下来的，那就泡1个小时就好。大约10分钟换1次水，可以视情况换2到3次。泡完水把鸡骨换到锅子里面，并注入新的水，放到炉台开火加热，可以丢点姜片去腥。特别像是我这种在冷冻冰过一阵子的，从冷水开始加热，可以让杂质慢慢凝固，慢慢浮上来。其实这些杂质不外乎就是一些血液、蛋白质、脂肪、淋巴等等，经过高温溶到水中滚沸后浮上来，跟空气接触形成这感人的颜色。虽然从营养的角度来看是无害的，但是从美食的角度来看可是一团糟啊！而且混煮的高汤可是会让你遭师傅一顿打哦。所以等它完全滚沸上来后，立刻关火进水槽冲洗，开着冷水把锅里的水快速替换过。接下来把鸡骨整理干净，像这个多出来的皮就不要啦，这会让我的汤太多油脂不清爽。
还有内侧这些淋巴组织也挖掉，这会让汤色变得浑浊。好啦，带点肉没关系，可以让鸡味更浓厚，但不多。至于棒腿这边就没什么好处理的，都是一些看得到的血管，这个影响不大。那洗完鸡骨还有一件事非常重要，就是马上洗锅子，因为锅子的边边布满了油脂，而且还夹杂着蛋白质，变得黏糊糊的。如果放着不管它，等它干了，甚至温度降更低，会更难洗。所以我们得趁锅子温温的时候，用清水加长毛刷快速刷洗一次，不要直接用菜瓜布哦。菜瓜布的纤维碰到这些黏黏的东西，就直接毁掉了。洗完直接上炉台开火烘干擦干。这样一套操作下来，还可以顺便养锅。锅子洗完就轮到汤桶上场啦。煮高汤有很长的前置时间，你可以抓空档来切蔬菜。除了连皮带叶、头尾保留之外，厚度也可以稍微抓宽一点，这可以减少杂质产生，也可以过滤得更干净。把鸡骨跟蔬菜一同倒入锅里。香草可以下来啦。至于白酒是选配的问题而已，这个阶段你加不加都没关系，反正你事后做料理还可以再决定一次。其实不只是白葡萄酒，你用清酒或者是米酒都可以，取决在你想呈现的风格。像这支是我在美式卖场买的夏多内，它的优点是便宜而且还不错喝，甜度酸度都算蛮适中的。所以我要说的重点是，找一支你要负担得起，而且味道能接受的白酒。我们下个300cc。水一边倒一边测2巴，1杯、2杯、3杯，好，3公升。先开大火快速煮滚再说，盖上盖子，留一个缝。没错哦，煮高汤要半盖盖子，因为盖子全盖的情况下，水滚后蒸汽会在密闭的空间里循环，温度也变得更容易集中，水更容易滚沸，高汤也会因为滚水的搅和下变得更容易浑浊。所以最好的做法是给它透个气，这样就能在维持最低限度的滚沸下熬煮。总时间计时1个小时。记得我们前面提到的杂质吗？那是动物性的。那么植物呢？植物当然也有。大约20分钟左右就可以捞了。虽然不多，但是捞干净可以让你的汤更精致清爽一些。捞完就马上盖上锅盖，煮完1个小时。时间到，还是能看得到一点杂质，但是整体的汤色是清澈的，这就看你过滤的程度。这种觉醒滤网是专门在过滤高汤用的，它比较厚实，承重力比较好，专门用来过滤这些有骨头的重型食材。但是缺点就是我的锅不够大，卡一下应该可以吧？那如果你没有也没关系，用一般的滤网就好，但是一次不要倒太多哦，不然这小滤网很快就被你玩坏了。小心的倒进来，应该可以啦。干！好啦，鸡高汤这样子就完成了，很干净，没有杂质。但是边缘仍然可以看得到一点点的浮油，还有蔬菜的杂质。如果你真的很在意的话，就拿出你的豆浆布过滤吧。但是这一步你不一定要做，因为对家庭用户来说影响真的不大。过滤出来的杂质剩这一些而已，最后再把汤滚沸一次就好啦。煮滚就可以关火了，不用担心，现在已经没有东西可以让它产生杂质了。好啦，干干净净、精致清爽的鸡高汤就完成了。哦，注明一下是鸡清高汤，区隔一下之后还要教别的形态的高汤。那新手一定会觉得煮高汤到底要干嘛？其实不用多想，最简单的直接喝就好。毕竟它已经有各种食材的精华了，你可以加入各种你喜欢的食材，加个盐调味就可以喝了。再来日常不管是要炒什么菜或者意大利面等等，需要加水的部分都用高汤代替，这样味道绝对好过任何调味料，或者之前教过的各种蔬菜类浓汤都可以用哦。跟市售的高汤比起来，颜色看起来比较深了一些，味道上我觉得差了几分而已。分装冷冻可以保存1年，我会以真空方式为首选，主要是为了密封还有容易堆叠。但实际上不可能放那么久啦，这会养成你囤积的毛病。阿嬷在后面看着你啊！我是 Chris， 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